叫你什么？你还在这干什么？下，自己去。走。输了吧？你2次都一起上门，不是我的对手。你刚说啥？就你这技术，来把球摆上，我给你打一局。不用，就打他，还用这个干吗？打5局，你说的5局啊？没劲吧？来，维斯给你打个样。就打你，我1只手就能打赢你。你玩锤是吧？我也有，徒弟拿工具过来。该我了吧？就打你，我不用锤我都能打赢你。哎，对，调好了。最后一个球了吧？看好了，就剩一个黑八了。嘿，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！就你，还想打赢我？还是我师傅你。走，我们走。